首先把4个螺丝拆下来，然后呢，这个就可以抠下来了。然后这个是需要剪断的，剪的时候剪上边，别把线剪到，只剪这样，只剪它这个皮，不能剪到线。把里边的这个拿出来，然后呢再剪断第2次，只有1层布。这个实创没事啊。剪了这层布，注意别剪到线，线在这边。拿下来之后呢，把下边这个也拿下来，只留这样，只留下它，这个就没用了。咱们拿出来咱们的新的这个头梁，正反其实无所谓，这个。包上尽量包的美观一些，然后调整一下位置，让它的位置左右对称，都可以往两边可以微调的。然后卡上4个卡扣，这外环的这个先卡上，然后再把里环的卡上。上紧螺丝，另一边一样的操作。咱们的耳头和头梁头就更换完成了。